大好事跌小五，这呢是个门机控制器，也就是一个小变频器。单向 LN 输入，输出3向 UVW。看一下故障描述，现在是上电无显示，那这个呢应该是里边开关电源的问题。接着我们先打开盖子，看一下里边什么情况。好，我们看维修痕迹，这应该是换电容大法。大家看，开关电源上边的所有6部电容应该都是换过的。进一步拆下底板。好了，先把它取出来。这个位置呢就是电源部分了。看了一下，电芯片呢就是这一颗，型号采用的是5L0380。那由于不是宕机了呢，接着我们直接上电测试一下。大家看，现在直灯并没有一个点亮的，说明呢开关电源确实没有工作。测量300伏，330正常稳定。随便测量一路电压0伏，测量电源芯片的供电仅2.4伏啊，这个太低了。先断电，把直流高压放掉。首先呢，我们就从芯片的 VC 6部电容查起，就是这个 C7 标示22微法的。看这个电容引脚呢，好像是没有换过。我们用劣质电桥实测一下，容量只有16微法了，偏低了一点。把电容取下来，开路测量一下，确实有点低。换上一个相同参数的，测一下好的，接近20微法 ，RS 值是毫微级的。这个低几微法呢，不一定是它的问题，但是呢，我们也得给它更换掉了。换好电容，顺便把之前动过的地方也清洗一下。处理好，再次上电测量，不出所料啊，还是一样的故障。下面呢，开路检测2颗470K 的启动电阻都正常，再测量2次供电回路呢，也没有发现问题。简单排除外围没问题呢，我们就恢复好电阻，换一个芯片试试。装上同型号新的原装芯片，处理好，我们再次上电，测量输出，还是没有电压。测量芯片 VCC， 看这个电压就知道故障依旧。接下来老规矩，在反馈的取样5伏电路上加上直流电压。果然，这样呢就发现了问题啊，直流电压才加到3.8伏，光1/2角就导通了。测一下431，这时候参考端的电压才约1.8伏。那这样呢，怀疑431有问题啊。接着我们换一个431看一下，取下怀疑损坏的芯片，换上一只新的。焊好之后，我们再次通电测量光袄的1/2角。哎，这一次就不通了啊，只有0.89伏。继续调高电压，直到电压达到5伏呢，光袄正常导通。那这样子呢，反馈回路就没问题了。那么再一次直接通电，哎，漂亮！大家看，现在的直灯就点亮了。测量5伏输出 4.98 没问题，非常稳。再测量现在的芯片供电 18.7 伏，没问题了。好了，至此呢，这个不通电的故障总算是完美解决了。显然，最终的原因呢，其实就是这颗431性能不良导致误控啊。那芯片保护之后呢，就没有输出了。你像电容这些呢，我们只用在路测量一下，没问题就不用大费周章去更换。最后呢，有需要劣质电桥的老铁可以看一下主页小红车或者主页橱窗，都可以拍到。最后感谢大家收看。